主料，西瓜皮200克，辅料，蒜米4粒，醋2勺，白砂糖1/2勺，味精1/4勺，辣椒油1勺，盐1勺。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吃净的西瓜4块。去掉西瓜硬皮，先把西瓜皮切成片，再把片切成丝，切好放入盘子内，撒上盐，准备多多的蒜米，切好的西瓜皮放入醋、味精、蒜米、辣椒油，把所有调料拌匀就可以吃了。烹饪技巧，放蒜多点会比较好吃，所以调料拌匀后放置一段时间后吃更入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